各位音乐零极限的听众朋友们，大家好，欢迎大家又来收听我们的音乐零极限。今天我请到一位，我觉得他是算是前辈，因为他出道非常的早，虽然他很年轻，可是他是前辈。然后他今天带来一张，我听了以后觉得哦，幸福满载的专辑，叫做《幸福的多嘴》。我不知道我的台语是不是有点进步，因为我台语很烂，你希望没有念错。我们欢迎王俊杰，俊杰你好，听众朋友大家好，念林好。其实我应该叫你念林姐，好，你居然叫我前辈，不要，不行，你不可以透露我的年龄，我才25岁，是是是。永远的25岁，对对对对，跟谭咏麟一样，他现在都65了。我真的收到这张专辑的时候，我一听真的觉得，因为我之前对你的印象可能就是你帮好多好多人编过曲，对，然后你的 keyboard 也弹得很好，谢谢。然后我刚刚跟你闲聊才发现，原来你之前是拉大提琴主修啊，是我们把这件事忘了，真的是非常多才多艺。所以可是我对你的歌曲的印象比较没有那么的强烈，对，因为你太少产了。对啊，而且我之前不太有唱歌的经验，可是你唱得很好哎。真的、哦、为什么没有经验可以唱这么好？你一定要跟我们分享一下，这太不公平了。应该是说，就我本来就是做编曲，然后弹琴、然后我以前做的也是演奏专辑为主。对啊，然后可是其实我有另外一个功能，就是在帮歌手配唱。哦，对，我们这个真的都比较少知道。对，那个就是我还有一段时间是在当歌唱班的老师。那你还说歌唱的经验比较少，都已经可以当老师了。就是，知道跟自己唱是两件事，你知道吗？对。然后我会开始唱歌，是我常帮人家唱 demo。然后我有时候在录音室里面帮人家配唱。那有一次景淳啊，徐景淳跟南哥啊，就跟我聊天，就说：“你会唱，你家己去唱好啊。”因为其实我长期以来都一直在创作。只是说，就是，那些创作没有主动发表，可能是有时候做活动啊，或有一些适合的气氛，会自己拿出来唱一唱这样子。对，那他们就讲一讲，就觉得他们也有道理啊，开始就试着唱，然后开始在表演的场合里面唱。你知道，唱歌这件事真的比编曲还要开心，它会让人家上瘾。哦，真的吗？对。然后，因为编曲，我们在家里编再好，也不会有人拍手。对啊，对啊。可是你在上面唱，就算错两个音，人家还是会拍手。对，真的编曲真的是，我们刚刚有聊到，就我们节目开始之前，我们自己私下聊，就觉得，其实老实说，编曲是一个很寂寞的工作。对，就是你自己对着电脑，然后自己的所有旋律都是在脑子里面跑来跑去。有一天我妈妈问我啦，说你在做编曲到底是你创啥？是你写歌呀？我不是啊，妈妈，我编曲就是吼，让人那个起初吼，中红还是头对塞你俩老啊。我妈说：“哈，这你不给哦，对的，都也不对，我给爆给你。”可是唱歌就不一样，像上台表演唱歌，就是完全不一样的状况。没错，所以你其实很享受唱歌的过程。我现在是越来越享受。对，我就是那个适应期已经过去了，现在是越来越享受。对。那这是你的第几张歌唱创作专辑？歌唱创作专辑的话，全歌唱其实这是第一张哦，真的。那上一张是怎么样的？上一张是以演奏为主，叫《月光下的芦苇》，然后是钢琴演奏专辑。对，所以这是第一张完全歌唱。可是你这歌声真的是非常的温暖，谢了，觉得可以带给大家一些。其实因为你这一张专辑，我们等一下可以介绍一下它里面的内容。我个人感觉跟你的生活蛮贴切的。其实我都在生活里面找素材啊，然后蛮无聊，我喜欢在路上听别人讲话。对，然后搭捷运的时候，比如隔壁小朋友都在聊天，我大概从他们聊天过程里面会去判断，这两个人交往到什么程度，然后他们等一下去哪里，他们会发生什么事，然后我们开始跟他掰故事，然后这些东西回到家有时候就会变成创作的题材。对，所以我会觉得听的时候，感觉你写的东西好像就是在写我自己的生活或我身边的朋友的生活。对啊，我其实就是以这个为主这样。所以感觉会有一种真的很贴近自己的心的感觉。对啊，譬如说有一首歌叫《重庆北路的少年家》。然后其实它的故事很简单，就是
我有一段时间住重庆北，然后那一段时间也是我人生比较生命里面比较沮丧的时候。嗯，然后我楼上有一个，我的房东是一个阿嬷，然后大概七八十岁的阿嬷，他我每天都听到他在骂孙子，你知道吗？啊，他那个孙子我有留意到，他是一个大概那时候大概不到20岁，18、19岁的一个小男生，然后我有留意到他的状况怪怪的，后来发现他是一个喜憨儿。嗯，然后是喜憨儿啊，那就觉得阿嬷你干嘛还骂他？对，为什么要骂他？对对对。然后那个老公寓的好处就是这样，只要你愿意认真的听，你就会知道别人在说什么。因为隔音太差了。结果阿嬷她有一个时间感，嗯，她很在意，就是她如果有一天往生了，那她的孙子怎么办？所以她就会在她时间范围内有没有哈，设法努力的把他孙子很多生活技能给教会，嗯，所以我就把它写成歌，你知道？这其实听起来有一点心酸酸的，嗯，也是他们對阿嬷对他也是一种爱，对，可是他是用另外一种方式对来表达或 push 他，希望他可以更好，对啊，学会很多东西。譬如说那个歌词里面就有几句说，老丁诶，迄个少年给伊头壳来，唔在地想下回，就是他不晓得他脑袋里在想什么事情的。后来想想，其实他根本没有想什么事情，是我们在想什么事情。好，那我们现在来听听看这一首重庆北路的少年给。好的。听恁阿嬷讲。你小看有问题，你徛在边仔头咧咧，逐天透早拢会传来一阵，像念歌搁那亲像咧讲话，一直无法度，甲听详细一个少年家，你咧想啥话？
到的是重庆北路，重庆北路的笑脸给。我一开始听这首歌的时候，不知道是在描述喜憨儿。刚刚听你讲的这个故事，就觉得更感动。其实我觉得怎么说，我听众朋友可能不知道，我眼睛看不到啦，就是我是蛮糟的，就是一出生就忘了戴眼镜来的那种。对，然后每次出门朋友会提醒说，给你炸宝，几乎都忘记这件事。可是这件事情对我来说反而变成一个很有趣的帮助。很有，就说我会用另外一种角度来观察人跟人之间的互动，然后观察生活里的环境的氛围，然后那个角度恐怕会是你没有去留意到的。对，比如说那个我到每个地方去，然后那个地方的环境啊、湿度啊、空气啊、温度啊，然后皮肤的感觉、人的对话等等等，它都可以充分的用这些资讯来呈现一些题目，我呈现一些事情让我理解，然后所以我就说这个反而会是我创作里面一个很重要的一个新发现或素材吧，这样。我真的觉得这老天是公平的。我的几位朋友啊，就是眼睛看不见的朋友，真的都是音乐天才耶。对，然后他们还有另外一个强项，你那几个朋友都是很会吃。所以等于是拿掉了一个感官以后，就加强别的感官的那种。你那两位朋友呢，有一次一人吃了500块咸酥鸡。真的假的？真的。好，我跟大家介绍我的另外两位朋友，他们也都跟俊杰是很久很久的好朋友，而且我们还一起组过乐团。对对，其中一位是非常有名的萧大师黄琦，萧公黄琦。对，然后另外一位是你的学弟嘛，也是一个很好的 player， 然后叫张公林峰。大家都想，怎么都四个字复姓？对，他们跟你是小时候就认识的朋友，对不对？我们小时候就一起玩大的。那我们一起玩到我们在盲校里面，那在盲校我们就住校，因为我们来自于全台湾不同的地方，聚集到一个这个高等的收容所。然后我们在那里一起长大，那大家都用耳朵听的关系，所以很自然的对音乐这件事情反应就会比较多。然后我们几个从小就一起做坏事啊，一起做好事啊，然后中学的时候一起组团。我们就想象啊，我们有一天如果因为以前然后大多看不到的朋友都去按摩比较多，然后我们第一个我们按摩技术也不好啦，按摩技术要好其实还蛮难的，我觉得那个要有天分。对啊，于是我们就好好的练乐器。那我们想我们可不可以有一天就是去做音乐工作这样子。对我们来说那是一个心愿哦，因为这样做的人不多。对，那后来我们真的就组一个乐团叫全方位乐团。然后几个人就到处演啊，你知道我们以前演出自己搬爵士鼓，自己搬音箱啊什么。对，前面就扣了一个搬这些加嗨，你知道。我其实有看过小王吉他的一本书，所以他里面有写你们刚初创草创之初是非常非常辛苦的。对啊，那没想到后来就是萧煌奇走到幕前去当歌手，那我就去编曲了。那其他的朋友陆陆续续，没有这些人最后都没有人去做其他的工作，现在很多人都在当乐手。这还蛮感人的。对啊。好，我们先听一首歌，然后我们待会回来再继续聊聊你跟另外几位超级好朋友一起组团的经过。好，你要介绍哪一首歌给我们听？那我们来听阿嬷的雨伞是一朵花。好了，好，这是陈明江老师的歌。对，好。阿嬷的雨伞是一朵花，开伫咧春夏秋冬的四季，每一个黄昏的落雨时，行阮的身躯淡孤孤。阿嬷的雨伞是一朵花，开伫咧阮出外打拼的心底，离开故乡的异乡面，害阮的思念淡孤孤。
的歌阮唱好听，思念的诗阮写着伊，冬天的花路边的笑容伴阮过着安稳暝，快乐的歌阮唱好听，思念的诗阮写着伊，冬天的花路边的笑容伴阮过着安稳暝。阿嬷的雨伞是一蕊花，开伫咧落大雨的校门口，开伫咧黄昏的公车站，行阮的身躯淡孤孤。